黑人陈建州春节带着一家4口到美国度假，老婆范玮琪因为要到上海开唱提前离开。昨14日适逢情人节，黑人临时起意改飞上海，在演唱会途中带着双胞胎儿子飞飞翔翔上台献花，让范感动到差点泪崩。而黑人在台上深情告白，并甜蜜拥吻范，让全场歌迷见证这18年黑白配始终不变。范离开美国后，前往上海准备演唱会，而黑人临时起意买机票到上海，想为范庆祝情人节，连背包都还没放下，就牵着飞飞翔翔上台献花，让开唱到一半的范好惊喜。不过飞一上台立刻失控，在舞台上跑来跑去，还向台下歌迷比 YA 抢尽风头，而翔则是一贯淡定可爱模样逗乐全场歌迷。18年来我没有做什么浪漫的事，黑人直言和范18年感情在演艺圈属实不容易，而这趟美国行也遇到班机问题，笑亏对方把自己当成出气筒。不过黑人提到爱唱歌的范因为怀孕生下飞飞翔翔，暂离歌坛一段时间，因此感谢歌迷的不离不弃，让范继续在舞台上发光发热。最后歌迷起哄两人亲，黑人也应要求把范拉过来贴头亲吻，让全场沸腾不已。起哄再亲第2次，没想到黑人假装要伸舌头，让范害羞躲开，黑人则任性大喊你亲我，笑翻全场。最后下台前，两人再次甜蜜相吻，18年的坚贞感情让全场歌迷好感动。